就很突然的来到这个我的球友的拍摄的场地来拍摄，因为我想要好好的保留这个白色头发的一个 moment 美好时刻。大家，他是羽球周手，看到了我就这样跟你介绍，他是 Christian， 他是羽球周手，然后也是一名摄影师。如果大家有要拍摄的话，可以找他帮你宣传。等下 send receipt 给你。OK， 所以等一下我就要拍一个很野、很像吃鸡的一个造型的一组照片。在 Shopee 上面有买了一个，我很难跟你们解释，等下我去拿，我忘记我放在车。然后就是因为有那一个有萌生了这样子的想法，所以今天就直接约一个时间，直接就来拍。所以希望今天的状态可以拍到好看的照片。哇，就是这一个，下雨要掉。GG， 加油！我的妆，我的妆，我的妆，我的妆！我中 scam 了吗？没有带上来，没有带。人家的是这样厚的，人家这样厚啊，然后我这样吃。薄诶妈，牵狗就可以了。你讲是不是他薄？他又不是我出，我觉得是你出。喂，讲话讲好来。哎，又但是你也出。OK， 叫我结束。算了，不要用它了。嘿，现在到最后一个 step set 头发，颜色是有点跑掉了，但是应该不影响。哇，今天这个妆有点追的。今天我修容很够力哦。现在开始拍摄。拍完了，然后现在我们要选照片，选10张哈。他在上。哦，要下来。哦 OK， 这是第一张。没有你可以想得出一个美食。我给他看帅了。有校园。你要在全部那个吗？那你一个了，讲有一张是这样子，是这张吗？这个这个颜色不明。这张。陪我去 DIY 买东西，我家的大门的手柄坏了，所以就来买，应该是有的吧。我要找的是这样的。太棒了，没有我家同款，所以我就把这个问题丢回去给我的屋主问看他，因为家是他的嘛，可能这样问一下，可能是他来做，先 pass 掉这一个，然后我们现在先去李子家的 Victor 的店去看一看，看有什么需要买的，然后等一下我们会meet Ivan， 我要跟他谈一点东西。最近啊，我收到一些网友send message 来我的 inbox， 有一个网友他就有 send 了很 serious 的一个短信给我，然后他就讲说他的情感上面遇到了一些问题，想要我来帮他解答这样子。我看了的时候我是非常紧张的，因为我很怕他有什么样的想不开的想法还是怎样，所以我就当下看到了就有跟他聊咯，聊了过后才发现原来是00后，然后她的男朋友是98年的，就在感情上面遇到一些问题啦，也分手了，也是只能够充当一个聆听者去听完他所有他想要讲的东西，跟给予他一些自我增值的一些 comment。我在他们感情之间呢，我也给不到太多的
建设性的问题，因为毕竟是人家的感情事，我们就不方便插嘴。讲真的，爱情的东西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自己的 pattern， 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，我就只能够让他把自己放在最重要的第一位，先去珍惜自己，先好好爱自己，才能够爱别人。所以我觉得也可以在那边跟大家分享一个，就是不管你遇到什么样的事情都好，你很困难，你很烦恼，很懊恼，但是不要忘记，还是一样要爱自己，因为人只活一次，你不爱你自己，没有人会来爱你哦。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到最好了，你才能够有力气的去顾别的事情。所以大家要加油，好不好？有什么事情也是可以来 IG 找我聊天那一些，我也是很乐意跟大家一起分享。不要觉得我们 YouTube 很像不回人家信，很像很懒鸡一样。至少我跟我老婆有时间，我们就会坐下来去回复我们的 inbox 这样子。就算再多的话，我们也是会划到的。OK， 希望你们可以过到越来越好。你们心态、你们心境、你们头脑想的东西，必须要给我好起来，不要让自己在这个世界上有任何一件事情是遗憾的。爱你们。OK， 刚才我们就讨论了一下，然后现在我们也很快速的开了一个 Gmail， 然后也开了一个群 for 我们的这个面粉糕以后的一个发展。所以从现在这一刻开始，9月13号2024年的晚上8点，正式宣布我们这个东西运营了。也先来一个掌声。将会由我跟 Ivan 吃个饭就多一个生意。其实我想要把它带出来跟大家见面很久了，大家也在 Story 上面被我们缠了好一段时间了。我也已经做好了全方位的准备去面临，不管是问题也好，还是负评也好，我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你们来吧。总之，我们这个品牌的理念呢，我们是想要把它弄到去有 branding 的，然后可能以后会就是以后的蓝图啦，就会在保威廉开一间，然后在三威比拉面这样开一间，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小小的目标啦。所以就刚刚想了，就要先去做，不管你能不能成功都好，你都必须要踏出那一步。所以我们先踏出那一步，很快的以另外一种方式跟大家见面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期待。我们也开了一个 group， 大家可以去 follow 一下，在这边你们可以进来跟我们讨论我们的这个 brand 从0到100，我们所有东西我们都会在里面去给大家投票啊，或者是跟大家互动，看大家有什么意见也是可以提出来，跟我们一起去成长，从0开始 ，OK？ 哇，我的日常。哎呀，陪我小开箱一下，我自己也忘记我买了什么东西，全部都是Shopee来的。啥呀？哦，这是我用了50块买的一个电话支架，放在车的。然后我买的这个是 upgrade 版本，然后它蛮细的。然后它是走这种吸盘吸附功能的，它会这样子。因为这个贴还没有开啊，开掉了，你按在 surface 上面，它就会有一种吸力，还会帮你吸着这样子，所以就比较稳，它可以吸在任何的 surface 上面。这个是 iPad 的 tablet glass。哇哦！直接在网上买会更好。你们知道，其实 Shopee 已经可以开始赚钱，每一个人都可以，只要你去 join 他们的这一个联盟计划，需要你的这个 Shopee， 你的后台你点这个我的，然后你拉去下面，你有看到一个联盟计划，你点进去看你自己的收入、你的转化，然后你的推广计划那些等等。这一边呢，就是你可以在 Shopee 里面去盈利，它已经开放这个，我不懂你们懂不懂啊？这个是叫 Shopee Affiliate， 因为我自己
本身呢，我在里面有学过几次，然后在里面真的是有赚到一点点钱，所以就可以跟你们分享哦。你们也可以去赚一点点小费用这样。可以，比如说你今天你想要 sharing 一点东西，你就可以点这个，比如你要 sharing 这个嘛，你就可以去按这个，然后按分享连接。然后你只要 copy 了这个链接了，你 share 给人家，只要人家点你那个 link 来买，你都有钱赚，就这样简单。然后给你们看我总共我的收入，就是从去年的9月到是没有很多啦，我没有很积极再去做，我就爽爽 share 一下 link 嘛了，我的收入都可以就是去到4000多块，经过审核了过后啊，就会每个月给你钱这样子哦，所以跟你们分享一下可以赚钱的东西，可以去 try 看。Hello everybody， 欢迎大家继续偷窥我这个敖旺的生活哈，好香啊！你哋聞到嘛？好香啊！我还没有吃晚餐，然后我这样兴奋的原因呢，是因为等一下吃完这4块东西啊，我就要出发去打羽毛球。一有机会打羽毛球，我就不能了，我很开心，很兴奋。吃一口庆祝一下先。哇，很干哦，操！那么昨天呢，你们就看我去 Tristan 的 studio 去拍摄嘛。然后如果你们真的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找他，他有做个人形象照、婚礼，他也是有做，然后他也是有拍 video， 可以去找他。OK。所以等一下呢，我们也是会看到 Tristan， 因为他将会担任我接下来的一个教练的一个身份啊，就以朋友的身份这样子去教我打球。他也是想要为了我好，因为我有跟他分享很多我的姿势啊，那一些都时常弄到我受伤嘛，所以他就觉得应该要教我这样子哦。我就昨天我跟 Ivan 他们讲，我今天我会带一个朋友去跟你们打，你们不要欺负人家这样子啦。然后 Ivan 还有跟我讲，他就讲我们拿什么来欺负人啊？我讲也对。所以等一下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他们会不会被 Tristan 吓到，因为我一来我就跟我的 gang 他们讲说 Tristan 不是很厉害打球，就刚学不久罢了这样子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，等一下他们会有怎样的火花啦。现在到了羽球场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边是我们会时常来打的啦，这边叫 Alpha Bukit Sedang， 然后我也有去 BM 打，我也有去Auckland Road 的 Sport Arena Sentosa 打，看时间吧，可能你们也是可以来遇到我，有缘分的话我们就会再见啦。我们热一下身就开始，今天我们来继续玩那个比赛，好玩。等一下我们玩比赛啊，上次那个，真的咩？一场就好，一场就好，烧屁股。现在他们在练着球 ，Tristan 也就是刚认识的羽球周手朋友，他在练着球，然后他是用左撇子，对啊，现在是用右手来打，所以就可以就是比较差。等他们练好了，然后他们就可以正式来打，我们来期待一下。等一下比赛，对，来啊，快！来，烧屁股啊！辛苦他了，因为他还换手打，所以很假假。他越这样子，我越期待等一下 smack 到对面的那个样子，很好笑。Just for fun, for fun。加油！游戏开始。哎，11-7，我觉得应该差不多在对面13分的时候就可以来了。OK，
对面是3秒，换手，yes 换手哦，他换手了，他换手了。还有啊，有一点味道了哦。来了。哎呦，韩熙，啊？什么韩熙？都讲好的啦。现在是都讲是眼睛问题了。现在是国家州手，走什么？州手，真正的。真正的有 ID 的，有 ID。怎么你弄到我很像讲话都不准样的？我们来比赛啊！打哩啦打哩，打哩啦打哩挡蹦，打呀打阳蹦，打呀打阳蹦。对，我跟 Anson， 你跟他。什么啊？你们是来啊！号啊？来啊！Hi everyone， 他们输了。太高兴了。啊。打没上。啊 ，OK， 哥，坐，没有。喂，你不要拍打下去哦。全给我听好 ，You better sit down， wow wow，现在的开炮 ，You better sit down。